本单元要学习的主题是人体血液循环系统的途径与功能。本单元的学习重点有：一、人体的血液循环系统可分为体循环及肺循环；二、体循环的途径为左心室、主动脉、小动脉，组织为血管、小静脉、上下大静脉，最后回到右心房；肺循环的途径为右心室、肺动脉、肺泡微血管、肺静脉，最后回到左心房。四、血液中含氧量较高的血液为充氧血，血液中含氧量较低的血液为减氧血。五、除肺动脉外，动脉均为充氧血；除肺静脉外，静脉均为减氧血。六、组织细胞中氧气多于微血管，二氧化碳少于微血管，因此氧气由微血管扩散到组织细胞，二氧化碳则由组织细胞扩散至微血管。七、肺泡氧气多于微血管，二氧化碳浓度少于微血管，因此氧气由肺泡扩散至微血管，二氧化碳则由微血管扩散至肺泡。接着就让我们进入这个单元的学习吧。在上个单元的学习当中，我们已经学习到人体的循环系统可以分为血液循环系统以及淋巴循环系统。那血液循环系统，如果我们依照它的构造以及途径来做区分的话，我们又可以再分为心脏、血管以及血液。那依途径来区分的话，则可以分为体循环以及肺循环。我们这个单元的主题主要要讲的是血液循环系统的途径与功能，因此着重于体循环及肺循环的介绍。这个是心脏的基本构造图，那我们在上一次的单元当中已经介绍过了，我们就来复习一下吧。心脏的基本构造可以区分为左心房、左心室、右心房、右心室，以及跟它连接的许多血管，包含了主动脉、肺动脉、肺静脉、上下大静脉。当然，左心房、左心室、右心房、右心室之间还有可以防止血液逆流的瓣膜的构造。接着就让我们来看一下体循环的循环途径吧。体循环是怎么开始的呢？当左心室收缩的时候，它可以将心脏内富含氧气以及养分的血液压入到所谓的大动脉，也就是我们的主动脉之间。那主动脉它是最大条的动脉，它会继续的再分支成所谓的小动脉。在这边，小动脉如果是往肠子走的话，就会到小肠动脉；如果到肾脏的话，会到肾动脉；如果到胃的话，也会到胃的动脉哦。所以继续分支成小动脉之后呢，血液会继续往下流，流到我们的组织微血管，最后会流于小静脉，再经全身各部的静脉汇集于我们的上下大静脉，最后回到我们的右心房。在这个血液循环的过程当中呢，因为它流经的是全身上下每个地方，它是属于比较大条、途径比较长、遍及全身的循环，因此我们把它叫做体循环，它又被称为大循环。那在整个循环的过程当中呢，只有组织微血管是可以进行物质交换的。接着就让我们来看一下，在体循环的过程当中，物质是怎么进行交换的吧。在这边你可以看到，这是微血管，那下面是我们的组织细胞。我们刚刚已经提到了，当左心室收缩的时候，心脏带来是富含氧气以及养分的血液。那组织细胞因为它会进行所谓的代谢作用，当进行代谢作用的时候呢，会利用掉氧气，并且产生二氧化碳、废物以及一些能量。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如果以氧气来说的话，微血管内的氧气含量是明显多于组织细胞的。因此，在这边，我们的氧气会从微血管扩散进入到组织细胞当中，提供它进行代谢作用。相反的，如果以二氧化碳来说的话，组织细胞因为进行代谢作用，所以它的二氧化碳含量是明显高于微血管的。因此，我们的二氧化碳会从我们的组织细胞进入到微血管。所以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哦，原本从左心室收缩挤压进入主动脉到小动脉，最后到组织微血管的血液，它会是呈现鲜红色、充满氧气的血液。那经过了物质交换之后呢，它会变成含二氧化碳的量比较多、氧气量比较少的减氧血，它会变成暗红色的。最后再由小静脉汇集到我们的上下大静脉，回到右心房，完成一个完整的血液循环系统。
那其实刚刚在体循环的过程当中，我们讲它是流入全身各部的器官，可是有一个地方它其实是没有走到的，那就是我们的肺脏哦。那由体循环返回心脏的血液，其实是含二氧化碳比较多、氧气含量比较少的减氧血哦。那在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刚的体循环是从左心室出发，一直回到右心房。那右心房在这边，它会将血液再进入到右心室，所以当右心室收缩的时候呢，其内含有的减氧血也会经由我们的肺动脉再往下流。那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肺动脉。因为我们有左肺跟右肺，所以它会再分支成左边跟右边两条。那这个肺动脉继续分支之后呢，它会分支到我们肺部细胞的微血管，在这边，肺动脉在肺内分支成许多的小动脉，再连接于微血管。那微血管就可以在这里跟肺内的空气进行我们的物质交换，也就是气体交换。那怎么进行呢？我们可以知道，因为肺会跟外界进行气体交换，当我们吸气跟吐气的时候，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哦，刚刚血液中是含二氧化碳比较多，然后氧气量比较少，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二氧化碳的量是微血管里面会大于肺泡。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知道在物质交换的时候是经由扩散作用，所以会由多的地方，也就是微血管往肺泡里面扩散。这个时候，血液内的二氧化碳扩散到肺部空气中。相反的，氧气的含量，因为我们肺部空气中的氧气呢是比较高的，所以肺泡中大于微血管，它就会扩散进入我们的微血管当中，使我们原本的减氧血变成充氧血。接着呢，它会再汇集回我们的小静脉，经由我们的肺静脉再流回到我们的左心房，就完成了整个肺循环的构。在这边，我们可以借由这个心脏的动画图来看到，其实心脏在收缩跟舒张的时候呢，可以促进我们的血液循环，它是我们血液循环的主要动力。但是它其实是体循环跟肺循环一起动作的，只是为了让大家了解，所以我们把它分成两个循环去做介绍。那在这边，我们可以把体循环跟肺循环的途径再重新走一次哦。体循环是始至左心室，到主动脉，接着分支为小动脉，进入组织微血管进行气体交换，接着回到小静脉，汇流为上下大静脉，最后回到右心房。那当右心房在收缩的时候呢，血液会再进入右心室，从右心室开始是我们肺循环的途径，所以右心室会再将血液流到肺动脉，送到肺泡去跟外界气体进行交换，接着回到肺静脉，然后再送回左心房，最后回到左心室，这就是一个完整的血液循环的途径。那在这个地方，我们有几个要注意的部分。第一个就是在整个血液循环的过程当中，除了静脉有一些瓣膜之外，请大家要特别注意哦，我们的左心房、左心室、左心室跟主动脉，还有右心房、右心室以及右心室跟肺动脉之间各有一个瓣膜，可以防止血液逆流。那在这边我们也可以看到，在组织微血管的地方是氧气的含量，微血管多于组织细胞，因此氧气会由微血管扩散到组织细胞之间。那相反的，二氧化碳的量是组织细胞中比较多，微血管比较少，因此二氧化碳会由组织细胞扩散到微血管。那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体循环的途径当中，所有的动脉全部都是氧气含量比较高的血液。那在这里，所有的静脉都是氧气含量比较少的血液。那相反的，如果在肺循环的地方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肺泡的地方是氧气含量比较多，因此氧气会从肺泡扩散到微血管里面。相反的，微血管里面是二氧化碳含量比较高，因此二氧化碳会从微血管扩散到肺泡。所以大家也可以从这里看到，在肺循环的过程当中呢，我们的肺动脉是氧气含量比较低，而肺静脉是氧气含量比较高的血液，所以在这里我们可以把它做一个区分了。如果是从肺泡微血管进行物质交换之后，经由肺静脉到左心房，到左心室，到主动脉，到小动脉，这个过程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是氧气含量比较高的血液，我们把它叫充氧血，所以充氧血就是血液中含氧量较高的血液。那在这边，因为血红素跟氧气做结合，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血液颜色会呈现鲜红色。而相反的，在这边，
小静脉上下大静脉到右心房，右心室到肺动脉的途径当中呢，它的氧气含量是比较低的，我们把它叫做减氧血，过去把它叫做缺氧血哦。那它是血液中氧气含量比较低，血液的颜色也会呈现暗红色，所以在这边大家要特别注意一下哦。基本上大部分的动脉都是属于充氧血，除了肺动脉是属于减氧血，相反的。大部分的静脉呢都是属于减氧血，但是肺静脉则是充氧血，而且它是我们氧气含量最高的一条血管哦。除了我们的体循环跟肺循环之外，其实还有一个循环哦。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的血液送到全身上下各个细胞，也到了肺部去进行外界的气体交换。可是我们的心脏有没有得到氧气？养分，或者是把一些废物给排除掉呢？其实在这边，我们有一条特别的循环系统，它的地方从左心室开始哦，那始至主动脉的基部，它会进入到所谓的冠状动脉。所以从左心室进入到主动脉的时候呢，它会进入到一条特别的血管，叫做冠状动脉。冠状动脉一样会再继续分支成小的动脉。那因为是在心脏肌肉上面的小动脉，所以我们把它写成心肌小动脉。接着呢，它会再继续分支成为血管，最后一样汇流为小静脉，再由冠状静脉送回右心房。那这一整个过程呢，其实我们把它叫做专门提供心脏氧气跟养分的血管。所以可以看到，从左心室来的，因为是充氧血，所以送到这边的时候呢，微血管中的氧气含量比较高，氧气会从微血管进入到心脏的肌肉，提供给我们心肌氧气。那相反的呢，心肌一直收缩不停歇，它也会有一些二氧化碳以及废物需要排除跟代谢哦。所以在这边呢，心肌的二氧化碳含量比较高，它就会扩散进入我们的微血管，接着由小静脉汇流到冠状静脉，回到右心房，然后呢，再到右心室进入肺循环，跟外界进行气体的交换。那这一整个过程呢，我们把它叫做冠状循环，它就是供给心肌营养的血液循环哦。因此，我们的血液循环其实有三条，第一个是所谓的体循环，它是第二个呢是我们的肺循环，第三个是冠状循环。这个单元主要介绍的是生物体的运输，包含了动物体以及植物体的运输作用。在这边主要是讲动物体的运输作用当中的血液循环系统，人体血液循环系统的途径与功能，介绍的是体循环及肺循环。希望大家经由这个单元的学习，都更能够了解人体血液循环的途径与功能。